一些事情上面，有什么事情上面是我们跟大家分享。我们先一起祷告。耶稣，谢谢带领我们，让我们在今天早晨来到你面前。谢谢你的恩典，在我们生命的许多的环境跟很多的时候，看见你自己的工作跟你的神迹奇事。谢谢你带领，让我们能够经历你的作为，帮助我们，让我们的信仰对认识不是只有停留在这里，而是透过每一次的在你面前的祷告、读经，透过每一次的聚集，透过每一次的各样的机会，让我们对你有更多的加深跟认识。所以祝福恩待我们等一下的分享，将你的话语成为我们的力量跟帮助，让听的人、让说的人在当中都同造就。谢谢耶稣，让祷告奉耶稣名求。我们在今天的讯息之前呢，想要先跟大家分享一个小故事。就是大家都知道我是高中的时候去团契的，可能在高中之前是非常虔诚的佛教徒。有讲过这件事吗？有啊。如果你不知道，代表那一次没有来，好吗？OK。那我在高中的时候有机会去了团契，那也有些学长姐我们就留在团契里面。那我的信仰的开始是的确是不是从某某牧师啊，不是从某某老师啊，是比较大的关键是从一些学长姐在团契当中的互动当中去被建造的。所以要讲高中是一个非常值得怀念的地方，不是因为在那边有很多的正妹，而是在那边我们的生命有机会改变。那还记得那个时候，就是因为就是我们团契当中会有一个很特别的习惯，就是我们都会留在图书馆读晚自习。那如果你知道，其实高中生如果留在图书馆读晚自习这件事情，除了名校以外，就像雄女啊，那我们比较不好意思说，其实大部分我们会花蛮多时间在于就是吃饭、聊天跟打屁的事情上面。我们常常会告诉爸爸妈妈说我们要去读书，但是我们大概从5点下课之后，把书包放在图书馆站好位置之后就去吃饭，先去打球，然后打完球之后就吃饭，吃完饭之后就开始跟大家聊天、逛操场，一直拖到8点55分的时候，记得回来读一下，然后9点就可以回家了。这日子实在过非常的开心哦。那我们也很期待那其实团契的弟兄姐妹也这样子，因为都是学长姐，所以我们常常就是放学后我们会很主动的，大家就一起聚集在一起，然后读书、吃饭、聊天。那我们也非常期待这个放学后的非正式的团契的聚会。基本上几乎是每天都在干这种事情，除了礼拜6、礼拜天以外。那在这个关系当中，其实我们虽然书没读了多少，但是我们的确经历了一件事，就是我们可以彼此扶持，然后也在当中很多的谈话。而在学长姐里面啊，其实有一个学姐影响我非常大。她是我高1的时候，她高3。那她有个很可爱的绰号叫做呆呆鱼，就是呆呆鱼呢，就是笑这个有点怪怪哈。OK， 她就叫呆呆鱼。她什么特色呢？她就是基本上就是一个眼睛也不算太小，就戴一副非常厚重的眼镜，就是很老派的那种眼镜。然后讲话呢非常的慢条斯理，慢条斯理对不对？他讲话非常的慢，然后也不像我的反应这么快。那他也是一个非常内向的人。事实上，他们有一些学长姐，其实我们之前读中山啊，我们学校的特色就是除了读书以外，其他都很强。就是很会搞社团啊，很会玩活动啊，所以我们学校当中常有一些风云人物的学长姐哦，他常一站起来就非常亮眼，而且不是一个，是很多个。那我这个戴戴宇学姐基本上她没有这种特质，她不是在台上让人家一看到她就觉得很厉害的人，然后她也没有很多的能力或是很聪明的样子。其实从她的外号戴戴宇就知道她是一个呆呆的。然后看起来就是很温煦的一个状态的样子。那可是这个学姐很特别哦，她其实非常特别，就是她不是一个外向的人。我要强调她不是一个外向，她不像你们一样非常活泼，喜欢跟人家打擂啊、聊天啊，然后她也不是。可是她有一个很特别的一些地方，就是她很积极的写卡片关心我们。不仅如此，她也常常很积极的来邀请我们一起吃饭。然后跟我们一起谈话。我记得有一次在某一天的下午，就我们再度又是那个美好的放学时刻。
然后学姐就是也是邀请我一起吃晚饭，然后我们看就是买便当，然后一起吃，因为其实大家也很穷嘛，也不可能互相起来，就是我们各自买，然后一起吃。然后那时候我已经来团契一段时间了，就是已经大概可能是几个月了，其实也没几个月啊，我才高一而已，所以最多我忘记上学下学期，那再怎么样最多6个月而已。然后我对信仰其实有一些很粗浅的认识，也听了很多圣经的故事，然后等下团当时有听到一些的祷告。可是当那次吃饭之前啊，我却做一件非常特别的事情。你猜看他做什么事？他叫我祷告，我会觉得你疯了嘛？他说：“小玉啊，你这次可以换你来带我们做谢饭祷告啊！”本人之前还是虔诚佛教徒之类的，本人才来团契来最多6个月，而且是每个礼拜来团契这样。你要这样要求，让我真的吓了一跳，然后也很彷徨。因为我真的不知道怎么祷告。虽然本人话多，但是要跟一个空气祷告，我觉得哪里怪怪的。你有这种感受吗？好，那在我的模糊的记忆当中，因为太遥远了。后来这个学姐就告诉我，她一定会告诉我一些祷告的要点，可是她仍旧坚持我要带谢饭祷告，所以我就这样带了谢饭祷告。弟兄姐妹，你知道这事物对我来讲是一个很重要的信仰的转捩点。因为从那一次开始，我正式的跟神祷告。其实，在某个程度而言，我也宣告了耶稣基督是主。某个程度来讲，我也宣告了，我相信我祷告这个对象神应该真的是神。那之后陆续啊，就是戴大宇学姐她就邀请我吃饭，但其实不是我是唯一的，不是因为本人长得帅又可爱之类的，他是邀请过的。我就是属于，就是我也不是他唯一的有关系的人，可是的确，因为他有邀请了很多人。可是，在每一次的吃饭聚集的时候，我们其实就是正是那个放学那时间吃饭。这个学姐到底跟我聊什么东西？他其实也没有聊什么，他聊了很多生活的琐事，可是同时他也聊了很多他自己的家庭的故事，聊他信仰的故事，聊他家人的改变，还有告诉我这个信仰到底有什么样子的不一样，或者信仰在讲什么。所以我就开始在他的身上，我渐渐的认识了这个信仰，我也更加的发现这个信仰确实不一样。甚至其实我必须说，那在那个时候，每一次的碰面里面，我已经从一个佛教徒，默默的不小心真的成为一个悟道友，甚至是一个出信的人。然后呢，我觉得让我最感动的一件事情，就是这个呆呆鱼学姐也送我一本圣经。那后来知道这本圣经是恢复本圣经啊。OK， 没错，她就是其实这学姐是聚会所的姐妹。那因为是学校团契，所以我们有不同的教会宗派都在一起。所以的确有些辅导的建议，后来她知道的，就是因为我还问说，这个圣经有什么是什么样的圣经？然后有些人建议我没有读。可是你知道吗？我后来到现在，其实我到现在，我想到这个学姐的时候，我就真的只有记得2件事情。一件事就是她要我做谢饭祷告，一件事就是她跟我分享这本圣经，无法忘记她那时候跟我分享这本圣经的内容跟表情。她非常认真且诚恳地告诉我，圣经是上帝的话，里面有很多很好的内容。那这本圣经比较特别，因为上面很多注释，因为恢复本身就是会所弟兄姐妹他们在写这个圣经的时候，都把一些对于圣经的解释也都顺便写在那个下面。那其实我们班会觉得有争议，就是下面解释可能不一定符合我们所谓的一般的教会这样子。可是他说这个本圣经啊，就是很好，可以帮助我们更认识上帝的话。然后这本圣经也不是很便宜的，不是很便宜，其实是有很贵的。然后我是觉得这本很好，所以我买了很多本要送给很多的人。那我也希望这本书可以送给你，这本圣经可以送，希望你可以透过圣经认识上帝的话。你知道吗？当他讲完这一句话，其实我非常的感动，因为我们那个年代就高中生，就是其实真的没有很有钱，而且我们又是属于在一个就是家里面就是虽然台湾经济起飞，可是基本上我们就是还在起飞的状况，所以其实我们很多东西要送人家东西都很困难，有时候其实送东西都很困难，然后他送了一本很厚，那个老师也很厚，不便宜，一本可能快1000块钱的圣经给我。我是很难想象会有人愿意做这件事情，除非他真的觉得这东西很好，然后他非常在乎我，然后他想把这分享给我。
所以对我而言，其实戴戴瑜学姐后来就成为我信仰生命当中很重要的榜样。我一直到其实我到在写这篇讲章，我想这个学姐的时候，我才回首我的生命的，就是后来进组到大学到现在做一些事情，我才发觉到这个学姐竟然影响我那么深。我后来当我成为基督徒的时候，包含在大学的时候，其实我就很主动的、自然而然的会去约人家吃饭，然后一起谈信仰、谈圣经。然后当然后来我会到一个教会去，这个教会又更特别重视1对1的查经带领。所以我们会鼓励学弟妹做1对1，或鼓励我们自己去跟人有非难的关系。可是我都不晓得为什么要做这件事情，因为这个东西很好。可是我后来发觉是一个，就是我当初的信仰历程当中，一个学姐曾经花时间做这件事情。然后我也会在饭桌上面邀请你，如果来教会，你可能做谢饭祷告。我在无形当中我也在做这件事情，所以很多人开始就告诉说。小月想到别闹了，我根本不会祷告。可是我就会鼓励弟兄姐妹，这些刚来教会，我们一直从谢饭祷告带领居民祷告开始。我的脑海中似乎有一个相信是，如果你可以在饭桌上面带我们祷告的时候，你也宣告了基督的确是你的上帝。还有一件部分很特别的事，就是我也会期待可以送人家圣经。我非常的期待一个人的第一本圣经是本人送的。虽然有时候真的很穷，真的不知道去哪里生钱。可是我觉得每次当可以有机会送别人一本圣经的时候，我觉得那是一个何等荣耀的事情，因为我可以跟他分享圣经里面的故事，我可以跟他分享这圣经如何改变的改变。弟兄姐妹，你知道这就是一个信仰生命的影响力，从呆呆于学姐开始。那我要再一次强调，这个学姐没有什么特别明显的恩赐跟能力。也并非是在学校当中的风云人物，可是他却很愿意把握每一次的跟人互动的机会，去分享他的信仰，帮助一个信仰逐渐的成长。这个信仰这学姐看重他的信仰，也期待与人分享。他珍惜每一个很个别的时间，也把握每一次的机会，能够陪伴人跟带人。虽然他在聚会所聚会，那这个身份对我们这些所谓的正派的基督徒来讲有点疑虑，可是我必须承认，他如此看重上帝的道，就是比我们还看重。对他们而言，对他而言，圣经不是教条，而是真理，是一个得救的道理，是一个生命可以改变的关键。事实上，因着他对真理的坚持与认真，使我在信仰的过程当中。这也是一个无形的影响。我觉得我非常的在乎神的道，我非常的看重神的话，我非常享受每次可以跟人查经的时间。也因着神的话语，我也因着这些神的道而被改变、被更新，并经历上帝奇妙大能。可这些过程没有花俏的包装，也没有惊心动魄的神迹降临。而是在每一个放学的午后，在图书馆旁的小餐桌上，在蓝天白云跟黄昏衬托下的点滴累积。而这不就是所谓的门徒训练吗？是。然后我相信戴戴瑜学姐跟我的故事，也是许多哥罗西教会当中许多弟兄姐妹的故事。怎么说呢？因为我们发现到说这卷书里面是有一个很特别的人的名字，这个名字是保罗，这个名字叫做，他其实出现过2次，你知道什么名字吗？在哥罗西书上面其实有一个很特别的名字，叫做以巴弗。你认识以巴弗吗？你听过吗？这是一个大多数的基督徒都会忽略的名字。事实上，不瞒大家说，在本人这一次在重读哥罗西书的时候，并且认真研经跟预备讲章的时候，我才突然的留意到这个。那哥罗西书也不是第一次读啊，可是以巴弗这个名字总是会跳过浪过，总是会不小心的忽略掉。因为事实上我们在读哥罗西书的时候，我们比较在乎的是保罗跟哥罗西书所遇到的问题。那当然，其实这卷书当中也很多的强调基督论。我们之后如果有机会，我们会谈哥罗西书的时候，他其实很强调那个基督论。强调那个基督的那个身份跟位格跟角色，
因为保罗要透过这件事情帮助哥罗西书的弟兄姐妹去认识他的信仰，认识耶稣基督到底是什么样的身份。可是保罗为什么会写这封信，却跟这个以巴弗有很大的关系哦？那其实，在整个哥罗西书上，以巴弗就出现2次。第一次在第7节，他说：“正如你们从我们所亲爱一同做仆人的以巴弗所学的，他为我们跟5卷翻译的，他为你们做了基督忠心的执事，也把你们因圣灵所存的爱心告诉了我们。” OK， 保罗提到说就是他描述到以巴弗这个人，然后也告诉哥罗西书的这些弟兄姐妹说啊，你们我们知道你们的事情是因为从以巴弗而来的。然后呢，4章12节也提到了以巴弗这个人，他说有你们那里的人做基督耶稣的仆人，以巴弗问你们的安，他在祷告之间常为你们竭力祈求，愿你们在神一切旨意上得以完全信心充足的站立得稳。我们注意到这以巴弗这个人，他基本上他是哥罗西地区的人，就是那里的人，他也在这个地方可能跟这弟兄姐妹有些关系。那我后来知道，也许就是牧养他们，造就帮助他们。然后以巴弗在这一节当中，保罗就告诉我们说，那以巴弗现在基本上是跟他在一起，所以他才会写的这封信，才会知道你们的状况。按照我们对于圣经这卷书的认识跟研究，大多数的解经家是认为保罗不是哥罗西这个地区的开拓者，关键的人应该是以巴弗，以巴弗才是这个教会的开拓的人，建立教会、牧养教会，跟是帮助他们的传道人。保罗从头到尾都没有来过这里。可是随着当以巴弗在这边，他可能就是他家乡的人，他这边开始做一些福音工作之后，有更多人的信主，然后教会被建立，然后教会当中出现一些问题啊，可能出现一些问题呢。这个身为教会的一个牧者，或身为教会的一个牧养的人，他开始对教会一些问题，他不知道该怎么办，所以他来问保罗。那他希望保罗可以帮助他在真理上面更加确定。那所以后来保罗就按照这种情况下，就写这卷书给哥罗西书的弟兄姐妹。那我们知道，其实就是他们遇到的就是教会当中其实有一些关于基督的认识的教导，好像看起来是对，但是有点怪怪的。那以巴弗他知道教会当中有这些传言，或者他自己也不是很确定这个部分，所以他来问保罗，然后保罗就帮助这个教会来成长，帮助教会在这个观念当中去理清。而当我们对于哥罗西书有这样子的认识的时候，那我们今天所读的1章3到8节，那我想我们就可以有一个不同的角度来看待这个教会，看待以巴弗所牧养这群弟兄姐妹，甚至我们可以看到以巴弗怎么样在这教会当中做一些很不一样的事情。那我们也期待透过保罗对于哥罗西书教会的赞美，因为我们其实这段是一个赞美的词，也可以帮助我们让我们在信仰当中成为一个信仰的榜样。好，我们就要进入正式的内容，跟信息内容。首先是在第4节到第3节的时候，就是第3节的时候，保罗说：“我们感谢神，我们主耶稣基督的父，常常为你们祷告。”在第2节，保罗在开始在讲讲下面就是他就说：“我感谢上帝为你们这个群体当中来向主来祷告。”那保罗为哥罗西书的弟兄姐妹，哥罗西教会弟兄姐妹感谢什么呢？第4节跟第5节他说：“因听见你们在基督耶稣里的信心，并向众圣徒的爱心，是为那给你们存在天上的盼望。这盼望就是你们从前在福音真理的道上所听见的。”好，大家都跟上经文吗？保罗描述这群弟兄姐妹有对主的信心跟对其他圣徒的爱心，这是保罗描述的。他们这一群呢有很特别的2个特点，一个就是就是有对主的信心跟对圣徒的爱心。那我们都知道一件事情，就是信心表达了什么？信心表达他们不仅相信耶稣为基督，他们也相信耶稣已经从死里复活，且必将再来。这份信心也包含了相信自己的生命如今不再自己的乃是主的。主已经掌权了每一个信徒的生命，也在每一次的倚靠当中看见神的大能与能力。这是一个对主的信心，阿们吗？
一定要说阿妹好不好？如果你说阿妹，我们就有点尴尬，好不好？这就真的要阿妹了。那我想我们在教中常常谈到这个信息的部分，我们也花很多时间在强调一些熟认识神的什么。可是我们需要通过就我们都会有这样的信心，相信主已经在我们生命当中掌权。好了，保罗进一步又描写这一群人就是有爱心。那我们知道爱心其实也是在众圣当中需要中给予关怀、帮助跟扶持。那爱心也是因为自己已经有许多丰富的恩典，因此期待他人可以跟我们一同领受这些恩典。所以爱心不是一个勉强，是因为我们拥有了，所以我们与人分享。爱心是将自己所拥有大方且乐意的与人分享，使人在当中看见基督的富足与供应。这是两个很重要的基督徒的特质跟品格。那保罗描述这一群弟兄姐妹有这样的特质。可是我们也知道，其实不论是在基督里的信心，或像众圣徒的爱心，都是很容易的特质吗？你可以告诉你自己说，我非常有信心，对我多关有关，有没有办法？不太容易，好不好？我们都持续的在学习这信用。因为说你很爱心，你只要看到路边有人，不管你身上几个铜板，都会给他。好像不太容易，不要说路上了。如果家有一个弟兄姐妹，真的他很有需要，他已经3天没饭吃了，你可能给他吃1餐，可能他连续3个礼拜都来你家吃饭，你觉得呢？不太容易哦。所以信心跟爱心确实是一个不太容易的基督徒特质。毕竟信心总是在很困难的环境中，要持续相信那看不见却依旧存在的真实。是在得时不得时的状况里面呢，就持守相信有些美好事情必定会发生，这才是真正的信心。而爱心呢，也是更不容易啊。假设我们只是很有钱，知道吗？如果我们像比尔盖茨啊之类，很有钱很富足，我们与人分享是相对容易的。但是我相信，不论是哥罗西书的弟兄姐妹，或是我们，我们其实大部分的状况，我们的经济就像吴明姐说的，我还要努力读书来赚奖学金。那在第4期当中，其实这些基督徒也是如此啊。其实他跟我们一样，只是他们更辛苦，因为他们不仅贫穷，而且可能还被逼迫。所以不论是信心或是爱心，都来自一个很重要的关系。就是一个基督徒如果能够有信心、有爱心，是一个很重要的关键。那个是什么？那个就是盼望，意思是盼望。就如保罗说，是为那给你们提在天上的盼望。为什么说呢？因为假设我们有盼望，我们相信基督徒确实的存在。纵使我们现在看不见他，但是我们有那个盼望在那里，神会在，所以我们相信他依旧存在。因为有了盼望，我们不仅看到地上神所给的点点滴滴是可以供应我们的，就是我们不仅可以数算我们身上的这些恩典，事实上因为有盼望，所以我们相信神又预留更美好、更丰富的恩典在等待我们。因此，不论是哥罗西书或是我们，其实我们都要是富足的，我们都也是富足的。我们用过很多，是恩典满满的，这是我们所相信的盼望，不是吗？因为神已经掌权了，因为神在那里，因为神死里复活了。我相信这个神不是突然的，不是假的，因为神是赏赐的，他是创造主，他供应一切的需要，所以我们知道，我们跟随他，我们拥有很多。而且教会当中，我们常常在做数算恩典这件事的时候，我们就看到神在很多小的环境里面跟记号里面供应我们，所以我们是富足的。也因为有这个盼望，所以我们的爱心跟信心就被坚固，并且能够持续的能够供应出来，能够影响别人。因着有这个确据的盼望，他们活出了信心的榜样，也活出了爱心的分享。我们也是因为有了信心的有了这个盼望，所以我们活出了信心，活出了爱心。那弟兄姐妹，你知道吗？这一切的根基，或者是说，我们可以这么确定的相信，我们真有盼望。却来自于哪里？来自于福音真理的道。来自上帝也是，但更重要的是来自福音真理的道。保罗很清楚，他们拥有这个哥罗西的这些弟兄姐妹，他们有很美好的信望爱的特质，
其实不是与生俱来的，其实就是我们不是与生俱来，就是对上帝有信心，对上帝对人有爱心，或是我们对主有那个盼望，知道什么什么，其实不是，这也不是神来一笔而是来自于那个福音真理的道。怎么说呢？其实他们其实必须要先领受真道，要先认识真道的时候，他们才会有接下来这些东西。所以我的图当中，我把福音真理的道放在下面，就是一个根基的一个意思。福音真理道成为我们的根基，成为我们的确定。那什么是福音真理的道呢？是讲有关于隔壁阿花阿猫的故事吗？是吗？是这个吗？不是吗？是什么？什么是福音真理的道呢？是告诉我们说福音真理的道就是告诉你如何考试可以考100分嘛。答对了。答对了，是不是？好，告诉你也不是好不好？福音真理的道是可以让我们读了之后、了解之后，我们就一定家和万事兴吗？可能那都不是重点哦。福音真理道也不是告诉我们今天天气如何明天国家发生什么事情其实也许就算有，这都不是它的重点。福音真理的道，其实我们常所谈的，其实一切关于我们所信，还有上帝所启示关于他自己的一切，包含上帝是谁，他做什么，他与人的关系，他的救恩计划，甚至他的审判、应许跟祝福。福音真理道对于当时的弟兄姐妹来讲，也许是旧约的这些教导，也许是使徒跟耶稣的教导，而对于我们来讲，其实就整本新旧约圣经所谈的内容跟信息。而唯有我们清楚知道真理，我们才有办法、有把握、有确据，来相信我们现在所相信的每件事情，不是传道人那个词比较偷懒来的。唯有我们清楚知道福音真理的道，圣经所讲的，我们清楚知道之后，我们才可以有把握，我们所相信的东西，不是某弟兄姐妹昨天晚上做梦梦到的。我们清楚知道福音真理的道的时候，我们才知道我们所信的不是谎言，是真实的。因为怎样基督徒才真正被保罗所赞美，说你们真的是在耶稣基督里有信心，并向众圣徒有爱心，而这一切是因为你们存有来自天上的盼望的。怎样的人才配得这样的赞美呢？我想答案很明显就是他们要能够真实的认识真理，认识福音，认识信仰，也认识神。当我们如此认识福音、认识信仰、认识神的时候，我们才可以真正拥有这样的特质跟品格。而这一切都是凭空而来的吗？我想不是哦。若不是有人在当中做牧养、造就、装备，若不是有人在当中尽心尽力帮助信徒认识信仰的真理，他们岂能如此？而在哥罗西教会里面，谁是那个关键的人？以巴弗是那个关键的人。以巴弗成为那个关键的角色。事实上，我相信以巴弗在牧养教会的时候，他花了很多的时间，甚至花更多的时间来帮助信仰认识福音真理的道。若是我大胆的推论以巴弗也应该是一个在乎信仰真理的人。如果他不在乎信仰真理，他只在乎神做什么事情或是这个有多神奇而已，他不会花时间去跟保罗讨论教会当中关于基督教导上面的一些问题。当他如此在乎真理是否是对的时候，他也会花很多时间来帮助信徒更认识信仰、认识真理。难道不仅如此难道或许不仅是牧者要努力我觉得弟兄姐妹也需要同样的回应跟同样这样的心智必须我们对于神的认识与成长，我们也需要一同来受装备跟花心来搞懂信仰。那认识信仰、搞懂信仰这件事情，应该也是教会当中最核心并且最要做的事情。因为教会的存在应该要使人认识神、敬拜神跟敬畏上帝。而且许所用应该你同意吗？教会最重要的事情，应该是让我们更认识神、敬拜神、敬畏信仰。做服务性的工作是很重要的，但那不是最主要的。诗会诗情是很重要，但不是最重要的。我们做很多事情都是很重要，但不是最优先重要的。至少我们有很多重要事情是优先顺序，
教会最优先重要的事情，应该是使人认识信仰、经历上帝，并且清楚知道神是谁。因此，不论是牧者也好，一般弟兄姐妹也好，都需要在正道上努力，也需要在信仰跟成长、信仰上成长与茁壮。这是耶稣所看重的，是使徒们所看重的，更是以巴伯真牧者所看重，也是教会所看重的。我们读整个以巴伯的哥罗西书的整卷书的时候，你在当中没有看到任何的什么腿绝的可以行走，瞎眼瞎可以看见。我不是说这不重要，可是说其实在很多的圣经的书信里面，其实保罗更强调我们要如何认识真理。我们之前谈过跟提摩太后书，其实我们谈过都是好像同样的事情都围绕在这里。而当我们如此看重福音真理的道的时候，当我们如此看重我们的信仰的时候，其实我们才够真正散发出不同的生命的品格啊。我们唯有认识这个福音真理的道的时候，我们的生命的品格才会因为才能够被这个道所影响，才会被改变。而我们信仰也才有办法在当中活出真实的意义跟价值。这段话呢，是针对我们得胜教会弟兄姐妹所说的。我想，对于得胜教会的我们而言，我们在座每一个人而言，我们应该都如此。有一个问题，其实是师母问我的。他说呢，教会最重要的事情到底是什么呢？啊，不是我问他的，然后他问我说：“那你觉得教会最重要的事情是什么呢？”好，来，现在我们请跟隔壁人讨论一下，我们教会最重要的事情是什么？我们做了很多事情，教会最重要的事情是什么？来，跟隔壁人讨论一下。师母，你不能在当中参与哦，因为答案是你给我的。那基本上师母的这个答案应该跟德仁哥是一样的答案吧？如果会一样吗？应该会一样吧？我讨论一下。我希望是，如果不一样就有点尴尬，好了。好，来，有没有人告诉我，你觉得教会最重要的事情是什么？我列几个，是每个礼拜天的主日聚会是我们最重要的事情吗？是吗？不是哦，不是每个礼拜天，是教会啊，等一下，是教会各样的服事吗？也不是哦，是胜利国小事工吗？这是我的答案，这是我的答案，我自己觉得，然后最重要是胜利国小事工。还是各样的外展事工、仁爱之家啊、监狱服饰啊，或是得胜者这些东西。我记得我上次跟师母在聊的时候，其实后来师母很清楚的告诉我，这样说不都不是吗？最重要的就是门徒造就。对得胜教会的我们来讲，我们最重要的事情就是门徒造就。假设有一天发生各样意外，就是像世界末日来的时候。陨石打进来的时候，我们都要持续门徒造就，阿妹吗？就主日聚会可能因为教会倒了，没有办法继续，可是我们都要门徒造就，阿妹吗？我们教会最核心、最重要的事情，其实是每一个弟兄姐妹信仰的造就和里面的成长。所以在教会当中，我们很多次的强调，或是我们常常会很在乎，就是一个1对1的陪读的课程。我们会安排周6早上的查经班。我们在小组当中，我们会强调信仰生命的彼此分享或建立。而且我觉得最特别是，不论是主日聚会或团契，包含学生团契，我们非常强调圣道的传递。我们非常强调真理的道的在乎跟传递，还有帮助弟兄姐妹在认识圣经的事情上面。这一切都凸显我们的牧者跟教会的核心，是为了使每一个得胜教会弟兄姐妹能够在信仰上面有根有基，并且能够清楚知道自己所信的，并在生活中活出信仰生命来。弟兄姐妹，我们都是得胜教会的一份子，我们跟上脚步了吗？我们跟上这个脚步了吗？你是否有固定参与教会的门徒训练建造的这个计划当中呢？你是否有持续在信仰当中真实且有根基的一直的成长？
如果我们可能会因为各样的原因没有办法参与某样的聚会或做什么事情，可是我相信我们教会是一个非常客制化的教会。我相信当我们跟我们的牧者讨论我们很迫切的需要如此成长的时候，德成哥还有我们的同工、我们的牧者，我们会很乐意的用客制化的角度帮助你在信仰当中继续的有根有基的成长。而你愿意如此去行吗？当我要再强调，当我们能够在信仰跟上有根有基的成长时，我们才有机会知道，或是有更加确定盼望是真实的。我们才有办法活出一个有信心、有爱心的基督徒本质跟品格。这不仅是我们教会所重视的，也是以巴弗所牧养教会所重视的，也是许多的弟兄姐妹、许多的牧者所重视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好，第二个部分是哥罗西书的教会弟兄姐妹所领受的福音真理道，并非是一种死的知识，而是一个可以影响人生命的活水。因为是活水，所以能够传播、散播，流到每一个人心中。就如保罗这里说，这福音传到你们那里，也传到普天之下，并且结果增长，如同在你们中间。自从你们听见福音，真知道神恩惠日子一样。这福音真理的道。我们刚才讲了，门徒训练我们要认识神、认识信仰、认识福音、认识基要那个真福音真理的一个真道的时候，我们要知道这福音真理的道有一个很特别的特质，叫做它有传播性。这个传播性不仅传到哥罗西教会那里，事实上也在整个历史当中不停的影响着许多人生命。甚至到如今的我们也因为这个福音真理的道被聚集、被改变、被聚集在这里。事实上，因为对我们来讲，我们好像总是教会就是讲那个古旧时价的老故事，总是讲那一本老到不能再老的圣经。我曾经我的阿姨，她不信主，她说她以前接触过圣经，可她觉得你们都在读死人的东西，没有新意，为什么还要读这个老东西？可是我们知道这个老东西，这个看起来是好像都一堆死人的故事。因为除了耶稣基督已经复活，或是另外一个以诺被接上天了，大部分都是睡了嘛，还没有醒。我们的那个圣经好像在讲一些老故事，可是我相信在座很多弟兄姐妹，我们因为这个老故事而被改变，而被翻转。保罗在这里提到福音这一条会在人的心里面，或透过人来结果跟增长。我要特别 focus 在结果这两个字，在原文的当中，结果这个词在这里，基本上只有在这里，我稍微查一下，在这里用一个很特别的时态。我们常常其实现在常提到结果子啊，我们也知道结很多的果子啊，酒果啊什么的。可是这边有一个保罗用一个很特别的一个时态、一个状态来描述结果子的结果子这个结果子的一个很特别的地方。它用语态叫做官声语态，这可以听过吧？官声语态什么特别呢？就是白话来讲，就是它这个结果子是更好翻译是，它会自己结果子。福音真理的道会自己结果子。福音真理道在我们的心里面的时候，我们会自己结果子。福音真理的道进到人的心里面的时候，它会自己结果子。因此，保罗在这很清楚的表达，一个真实被福音真理的道所影响改变的人，他的生命会自己自动的结出果子来。保罗的确在这里没有讲说要怎么结啊，或是会结出什么样的果子。可是因为其实这个部分我们在很多地方都读过、都看过。可是保罗特别在这里强调，就是他会结出果子，那个结出，他会长出那个果子来。这表示什么呢？若我们的生命真的是被这福音真理、被这个信仰所改变时，我们的行为、态度、价值观也应该同时会自然的被改变。我们都会因信称义，但是我们也要确实让人家看出我们真的跟别人不一样。所以雅各书说雅各书2章17节说，这样信心若没有行为就是死。我们每一个基督徒，如果我们真实被信仰所改变的时候，我们的生命不会没有任何的行为，没有任何行为改变。
我们的生命应该会因着这个信仰自然而然的被改变。所以我们行为如果没有被改变的话，代表什么？也许代表这个福音真理的道根本没有在我们的生命当中任何影响。不仅如此，它说结果还会增长。例如说，如果我们相信真的被福音真理的道所影响的时候，而我的生命维持在一个自己的状态，看着自己就是这样子，别人不会知道我是基督徒，别人不会看出我什么基督徒的不一样的时候，那我们真的被这福音真理的道所影响吗？因此，福音真理的道本身就具有影响力跟传播力。福音这一道本身应该就具有影响力跟传播力，透过每一个基督徒的生命而被传开来，透过每一个你和我而被传开来。一个真实经历信仰的人，不会让福音真理只停留在自己的身上，而会成为一个管道，让福音真理透过我们来流到更多人生命里面。如果我们的信仰没有传播力，没有影响力，其实我们就像一滩死水。什么是死水呢？所以就那个水就在那里，也许它还会进来，不停的进来，可是它就在那里。我们会发现到这个死水，因为它没有办法流出去，所以建议这个死水会怎么样？就凹一样，就糙一样，它整个凹掉、臭掉，而且还会长出一些奇怪的霉菌啊，这些奇怪的东西在里面。其实这也跟我们的属灵生命一样。如果我们听了很多福音真理道，我们好像也认识了信仰，可是我们选择停留在这里。我们的道听得越来越多，懂得越来越多。事实上，很多的教会有另外极端，就是因为大家听道都不行道，所以就不讲道，就不讲福音真理道，我们开始做一些比较吸引人的事情。可是真正信仰是那个道，我们能够听，可是我们不是只有听而已，而是我们要开始能够流出去，就像河流一样。河流是活水，为什么是活水？因为它有进有出，它有不停的进来，也不停的出去，不停的进来，不停的出去。当我们的信仰的生命如同河流一样，不停的吸收，不能进来，不停的出去的时候，我们里面的水就是纯净的，是有活力的，是有影响力的。而我们的生命也会成为周遭许多植物、许多生物成长很关键的一个动力。而我认为，这也许才是一个真正被福音真理道所影响的基督徒生命。所以弟兄姐妹，我们需要诚实的检视我们的生命。如果我们确实承认我们被这个福音的道所吸引、所影响、所改变，那我们生命到底自己结出了多少的果子呢？而这福音真理的道到底持续在我们生命当中如何的增长，并且影响其他人，就是帮助我们，让这福音真理道在我们的里面，不是只有装在里面，能够不停的传播、散发出去，并且使人得到帮助。第三个部分是我们知道，我觉得我们就是要成为一个关键的人。哥罗西书教会弟兄姐妹是一群很特别的人。在保罗眼里，保罗确实看到这些弟兄姐妹有很好的品格跟品性，也重视真理，并且愿意将自己的生命成为福音的出口来祝福他人。可是我要强调，塑造这个群体的人，却是因为他们当中有很好的榜样跟见证，透过以巴弗这一个人而影响了这个基督徒的群体。所以当保罗说，正如你们从我所亲爱一同作福的以巴弗中所学的，正如我们所亲爱一同作福人的以巴弗所学的，这句话当保罗这样讲的时候，其实就是肯定的，不仅肯定哥罗西书的信徒，同时也肯定了这个主的仆人以巴弗。透过以巴弗自己生命被这福音这一道所影响，如今他也成为影响许多人生命的关键人。对于以巴弗而言，他不仅与人分享福音，也装备跟造就他们。对于以巴弗而言，他不仅与人介绍福音，其实我们都做很多介绍福音的事情，可是他也提供许多强而有力的售后服务。因此，弟兄姐妹，我们要知道，这些弟兄姐妹生命不仅只是接受福音、接受救恩，更重要的是，
他们的信仰也因着以巴弗的帮助当中逐渐的成长，以至于他们的生命当中能够与人见证基督。每次讲到类似像这样的主题的时候，我还是再次强调，因为有人就一定会问说，小玉传道，以巴弗不错啊，他是上帝的好牧者、好仆人，又是牧者又传道人，理所当然就是这样的。而我不过就是平信徒。你或者说小玉传道，你太要求我们每天那么忙碌，有行得好啊。确实要成为一个有见证、有影响的基督徒，不是那么简单。然而，我要再次强调，就如我前面所说，以巴弗并不是什么赫赫有名的基督徒，他不是什么赫赫有名的传道人，在圣经的记载中，他出现不过就那几次而已。哥罗西书才出现2次，再加其他地方对5次以内。事实上我也不太确定他是否在那个时候就已经被冠上了牧师这个title，牧师这个职位哦。因为保罗在那边是说他做基督中心的执事哦，那白话也是他只保的说他做基督中心的仆人，所以他没有讲以巴弗就是这个教会一定是他的牧者，所以我不太敢用他是这教会现任的主任牧师这个角色来形容他。那初代教当中，其实传道人的做圣职的角度也不明显，其实很多人也是一边有工作，一边在帮助陪伴一些弟兄姐妹。虽然有点教比较大，开始有人做专职的教会的工作，可是基本上它也不像我们现在的教会，因为我们现在教会更有制度、组织，所以有所谓的传道人的出现。所以说，其实连保罗这位被肯定的这以巴弗，因为他的生命其实他的这个人跟我们就每个人是一模一样的人，他不过就是信了上帝，生命被改变，他追求了真理，然后他更多这被福音的道所影响。然后他刚刚好回到他熟悉的家乡哥罗西，然后跟他旁边人分享信仰。然后在当分享信当中，有人就信主了，认识福音了。可是他没有把这些人丢给某某教会，因为根本没教会，哇！也没有丢给某某牧者，因为没有牧者来。所以他就开始了帮助许多初信人更多认识真理，并让这福音的真理的道来影响改变他们。而这些人也因着以巴弗的教导、陪伴、牧养，也开始学过基督徒的生活，并且学习按着以巴弗的方式去影响别人。就像我过去被大家与学姐所影响、所带领，然后持续的影响别人。而更多人因为这一些基督徒而改变的时候，他们的生命也因着更多的因着福音真理的道开始结果增长，并且更多的传播开来。大家姐妹，这套公式会不会很熟悉？这样会不会很熟悉？这时候不就是我们如今现在许多教会在做的事情吗？也不是每一个基督徒我们过去如此这样子的走过来吗？所以对于以巴弗来讲，也许他真的成为这地方的牧者，可是他这个身份，也许他当初所没有想到的。但是因为他的生命确实被这福音真理道所影响，因为他的生命确实被信仰所改变，他成了许多人改变生命的关键人。成为关键人，不在乎我们身家背景如何，毕竟就连耶稣的门徒也有打赢的。成为关键人，不在乎我们做多少丰功伟业，就连司提反这个人才刚选上教会执事没多久就死了。成为关键人，不在乎我们过去有什么见不得人的过犯，因为就连马可都在跟随保罗一起去传福音过程当中中途绕跑过。成为关键人，也不在乎我们有多少能力跟恩赐，就像巴拿巴只会接纳保罗而已，他只会安慰别人，他什么都不会。成为关键人，更重要是我们的生命确实是被基督所改变，我们的生命是否真的是在这里上下了根基？我们的生命确实是被神所使用，我们的生命确实真能够期待成为别人祝福的管道。而当我们如此的心智、如此去行的时候，也把握每次的机会时，我们会发觉我们的生命在不知不觉的情况之下，自己结果子，也不知不觉中成为福音传播的关键人。所以弟兄姐妹，我要再一次问：我们是否能够成为，或是我们是不是周围朋友或家人可以认识福音的关键人呢？对
对于他们而言，我们是否可以帮助他们有机会认识耶稣，并且如果有一天他真的很想要认识主的时候，我们可以继续帮助他成为在信仰成长的关键人物。是否我们能够在我们生活当中好好认识上帝，活出信仰，积极的接触人，并且带领人认识信仰，装备他，帮助他，以至于许多人真的因着我们而得到这福音的好处呢？我们是否愿意成为如此的关键的人呢？弟兄姐妹看到以巴弗的总牧养弟兄姐妹如此成熟，甚至被保罗夸赞，其实我们都会有点羡慕。因为我们真的知道这些弟兄姐妹不是来做礼拜的基督徒，不是来做礼拜的基督徒，他是来做出信仰的基督徒。他们是行动的基督徒，也是一个活出信仰的基督徒。那份活不是把信仰放在脑袋当中，而将信仰传播出去。确实，我们并非要成为传道人才能够合神的心意，我们常讲这个议题。可是某程度来讲，我们也真的也都是传道的人，就如我们常提到，神要把我们放在不同的合场，为了要见证基督。因此，我们每个人都有我们所关心、所牧养，且神所托付的羊群。于是，某程度而言，我们都是一群牧羊人，在我们的工作，在我们家庭，在我们的人际关系。那可是弟兄姐妹，你知道吗？针对我们的教会，我一直觉得我们教会是一个很愿意去分享福音的教会。但我们要更加的挑战的是，我们不仅只有分享福音而已。我们是否愿意在我们所分享福音的那个对象上面，我们成为他的牧者跟牧羊人？透过一对一的关怀、陪伴、陪读，透过他与他一同的祷告、生活，透过与他分享信仰、分享你的故事，装备他，帮助他。使他有一天也像我们一样，能够在这服事上。对我们的圣地亚教会弟兄姐妹来讲，我们很愿意、很热情的做很多福音的事工。可是我要说，这可能还是不够，因为我们没有真正的结出果子，我们只有发芽而已，我们还没有结果，我们没有增长。我们不是要人数的增长，我们不是要会场坐满了很多人，然后我们觉得我们好棒。我们是真实渴望看见一个人的生命确实被基督的福音所改变，确实被这个信仰所翻转，以至于他能够继续在影响别人。也许你会告诉我，我真的很忙，我真的很累，我们面对很大的挣扎。当小兔出生之后，连主日崇拜都是一场征战，因为前天晚上他跟我2腿睡，今天早上我们就额外有辛苦。可是我要说，就我们之前常提到，这就是我们真实的人生啊。我们在许多的困难跟不容易当中，我们努力的活着。可是求神帮助我们，不仅努力的活着而已，我们能够真的成为别人的祝福。那个祝福不是只是空有道理、空有理论、空有耶稣很好、非常好而已，而是我们的生命能够真实的影响在别人的生命当中。我非常认同教会在于门徒训练当中的一些的期待跟要求，特别在一对一的关怀跟牧养跟装备里面，因为透过一对一的陪伴或一对一的陪伴里面，我们的生命才能够彼此有连结跟激动。但是一对一的事工、一对一的陪伴当中，一定会面对许多的困难。第一个困难就是，也许有些人不愿意参加，那我觉得这没有关系，但是我们需要有跟人有这样的关系。你不一定要跟教会的某一个人有一对一的关系，可是你可以跟一个人固定有一些的关系。也许不一定是读圣经，必须祷告，那种属灵伙伴的关系。那我们会遇到第二个困难，就是当一对一带完之后，被我们带的人永远都在问一个问题，都在问说。我没办法再带别人，我不够。可是我要说，就连我的学姐，她什么都不会，一个高中生的时候，她也透过她的吃饭，透过她的陪伴，帮助了我们。而我们又愿意如何的为别人的生命负一点点的责任呢？求上帝帮助我们，
最后我们要来唱一首回应的诗歌，我们要唱神难接难线上。我们求神帮助我们，让这诗歌让我们成为我们对这段经文的回应，也是我们的祷告。在等待过程当中，我要弟兄姐妹为你该所听到有段时间的默想，有段的祷告。我们求神帮助我们，让我们看看我们自己的生命是否确实被这福音真理道所影响跟改变。我们是否在我们心中，我们愿意为他人的成长付上一点代价跟责任？我们是否有一些属灵的同伴，可以在这当中，我们一起的经历上一起这样做？如果你可以跟得上这首诗歌，我们就一起来唱。如果的话，我们可以来听这首诗歌对我们有什么样的？如果机会只有一次，我又如何认同？如果生命只有一回，我将如何付出？让我趁着还有今天，让我为你燃烧。结果。世界绝不留情，我该如何珍惜？假如痛过不